么放不下的。姑娘配什么药啊？我要配2000无色无味，入水即溶，能让人喝下去。哎呦，您快打住吧，这里是药铺，治病救命的，不是谋财害命的。喝下去没什么感觉的，补药。白芷有味，珍珠粉无味，可惜不易溶，最好用上等的白参，无色无味，只是这价格嘛，贵了些。够吗？够了够了，姑娘坐会儿，我到里间让师傅给您现磨。哎，听说没有，城东头的季老爷前儿个被罢官了。这季家也真够倒霉的，年前死了老太太，年后孙子病了，孙女儿被退婚，可真够邪性的。别是沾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吧？呸呸呸，别乱说。喏，磨好了，您收着。请问谢道之的府邸在哪里？谁？谢道之。出门左拐，穿过四条巷，再往前走一刻钟就到了，不远。多谢。让季家人把墓挖开，看看老太太的棺材是不是裂了。三爷，那姑娘有点意思。找谁啊？谢道之。放肆，我家老爷的名字也是你能直呼的。走走走，快走。找我家老爷什么事啊？大事。谢府的门第就算是个妾，也不是你们这些外头的女人就能够得着的。姑娘看着是个聪明人。闭嘴。你只要告诉谢道之，我姓燕，海燕和清的燕。燕三和独自一个人被撂在冰冷的谢府正堂，连杯热茶都没人给他送。见到我家老爷怎的不行礼？燕三和眉梢一挑，缓缓转过身，走到八仙桌的另一边，怡怡然坐下。大胆。怎么，你们谢府的椅子是摆设？你姓燕？没错。从哪里来？云南府福贡县。你千里迢迢来找本官有什么事？我为燕行而来。你和燕行是什么关系？亲人。什么样的亲人？我唤他祖父。你今年多大？17。燕行他怎么了？一个半月前他去世了。死了？可是寿终正寝。生老病死都算寿终正寝。他临终前留了什么话给我？没话。他有什么事情交代我去做？并无交代。我和他有过几面之缘，并不太熟。你和他只有几面之缘吗？本官难道会诓你？诓了。放肆。不能放肆，也要放肆了。谢道之，你曾经姓燕，叫燕行父亲。世人谁不知，我谢道之一岁半就死了父亲，是由寡母一手带大的。休得胡言乱语，你此刻能和我说上话，已经是看在那几面之缘的份上，否则你只怕连谢府的门都进不来。来人。老爷。安排燕姑娘住一晚上，明日一早让账房支1000两银子给她。老爷，这么多？她从云南府来，进趟京城不容易，想必以后也没机会再来。是。谢燕姑娘，这里是谢府，容不得你放肆。他怎么会在这里？你给我站住。燕姑娘，这地儿可不是你能待的，想要银子就跟我来。燕三和不仅没跟过去，反而大步往书房走。谢总管只觉浑身的汗毛都竖起来，赶紧冲过去拽人。燕三和，你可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一大早的，谢总管想让谁吃罚酒呢？一大早的，大爷怎么来了？听说父亲昨儿在书房歇息，我过来看看。这位是？一个打秋风的远房亲戚，嫌昨儿拿的银子不够，大爷不用理会，交给老奴处理就行。姑娘如果嫌银子还不够的话，可以和我说。我和你说不着。谢道之，你生父的确是在你一岁半的时候病逝的，但是4年后你母亲
来人，此女子诬陷朝廷命妇，满嘴胡言乱语，给我绑起来。话都不敢让我说完，你在怕什么？你母亲姓杨，单名一个惠字，一月初九生辰，永和初年嫁给安徽府水东名士燕行为继室，时年25岁，燕行就是你的继父。这张合婚庚帖上写得清清楚楚，白纸黑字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来人，把这人给我绑起来。怎么，想杀人灭口吗？杀了你又如何？谢道之，你真当我会毫无防备就踏进谢家的门吗？一个个还愣着干什么？父亲，时辰不早，该上朝了。姑娘，早朝耽误不得，先让父亲上朝，有什么事等他下朝再说，你看如何？谢总管，你陪着这位姑娘下去休息，好好招呼，别怠慢了。是。父亲，他说的可是真的？真的假的，以后再说，眼下我们有件更重要的事情。父亲，老太太年纪大了，经不得事，早做防备。你刚才就是不叫住我，我也不会对她怎么样。我知道，父亲只是想吓一吓她。满京城敢直呼我谢道之性命的人不多，京中女子能一脚把谢管家踢趴下的也不多。这女子看着年纪轻轻，身上却处处透着诡异，身上却处处透着诡异。老大，你派人去通知老夫人，让她在庙里多住几天，不用急着回来。是。府里的护院统统上岗，他那个院子多派些人，死死守住了，别让他离开半步。父亲放心，由谢总管亲自看着，人丢不了。还有，你把手里的事情放一放，去趟老三的衙门，让他们的人帮着查一查，这人何时入的京，去过哪些地方，有没有同伴，都要给我一桩一桩查清楚了。是。谢总管，热茶来了。放着吧。这姓燕的想要干什么？让我猜猜，你家老爷这会儿在做什么？应该是在派人查我。他怎么会知道？可惜啊，他什么也查不到。不可能，我家三爷在武昌兵马司当差，虽说说傍晚出京了，但衙门里有的是兄弟。你燕三和进京做了什么，见了什么人，都瞒不过他们的眼线。哼，给你家老爷带句话，我要有个三长两短，你们谢家也都活不长，不信只管试一试。他果真这么说。千真万确，大爷，咱们动手吧，这人留着绝对是个祸害。给那院里送饭了吗？送了。他吃了没有？吃的比谁都香，一粒米都没剩下。这么大胆，看来是有所事，还是等父亲下朝后再做决定。你去半路迎他。是。不用了，我亲自去接父亲回府。姑娘，我家老爷有请。燕姑娘，坐吧。老谢，上茶。我父亲下朝回来了，燕姑娘有什么事只管说出来，谢家不是不知理的人，一切都好商量。你承认吗？燕姑娘，需要父亲承认什么？承认和燕行曾经是父子。燕姑娘，我劝你还是老老实实说明来意，否则就别怪本官不客气。请便。我承认。终于承认。那么之前你为什么要否认？所以你一直在撒谎，为什么要承认？我恨他，我恨不得他死全家。果然是你害死了他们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时候害过人？我兄弟身患重病，父亲带他进京求医，祖父写信求你，希望你看在往日情分上帮一帮。你恨着祖父，恨着燕家，不让他们进门倒也罢了，偏你还让巡捕把他们关进牢里5天。你不是一直好奇我来谢家做什么吗？我只想为死去的人讨个说法。你兄弟死了？京城的牢狱
那是什么地方？他一个病重的孩子怎么撑得下去？他就死在牢里，我父亲眼睁睁地看着他咽了气，母亲伤心过度很快就走了。又过两年轮到我父亲，当年你父亲死后，你们母子穷得连饭都吃不饱，四处流浪，你母亲跪地求人才进燕家做下人。我说的对不对？燕家家大业大，家里的佣人都使唤不完，你们能留下来是燕行看你们母子二人可怜，你承认不承认？你不知恩图报也就算了，竟然还恩将仇报，你还是人吗？你还配做个人吗？不是我做的，我没有见过他们。如果不是你，巡捕怎么会把他们父子二人抓起来？平生第一次进京，谁和他们有仇？是你自己说的，你恨不得他们死全家。父亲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不是我做的。你还是不承认吗？燕三河，我虽然恨他恨得要死，但用这样的手段对付一个生病的孩子，我万万做不出来。谢府做不出来的事很多，但做出来的事也不少，比如杀人灭口。我父亲没有说谎，燕姑娘，请你相信他。我为什么要相信他？因为我们家也有个生病的孩子，我三弟生下来就是个病秧子，从小到大不知花了多少银子，求了多少名医，都说他活不长。所以呢？将心比心，我父亲就算再恨你祖父，再恨燕家，也不会对一个生病的孩子下手。我看这里面会不会有什么误会？那么误会在哪里？姑娘可还记得他们进京求医是哪年的事？永和八年。什么月份？几日进的京？几日进的京我不知道，但他回到家中已是冬天。冬天？燕姑娘，你来谢府就只为此事，没有别的？若说没有别的，那我是在诓你，但如果这件事情不弄清楚，别的一切都没有意义。这话什么意思？给我一个真相，我们再谈别的。老大，你马上去武城兵马司和锦衣卫府的牢狱里各走一趟。我这就去。谢总管。老爷，把门房的人都给我叫来。是。燕三河，你向我讨说法，我给你说法，但如果这事儿不是我做的，你当如何？如果不是你做的，我当跪地向你磕头认罪。好。老爷，府里四个门的人都在这里。后门偏门的人不需要问，他们第一次登门又带了书信，不会走那两扇门。偏门和后门的人退下。谢道之，借你书案一用。你老爷的书案都是重要的东西，你嬷嬷。我忍。怎么就一掌？你兄弟呢？他已经死了九年，我早已忘了他长什么样。永和八年夏，你们回忆一下，谁见过这人？带着一个生病的男孩，见过此人的，赏银五十两，瞒而不报的，杖五十，赶出谢府。都没见过吗？小的是真没见过呀。小的也没见过。燕姑娘，都没有人看过，你看。谢总管，这不是投胎，你急什么？敢不敢让我来问？你问。既然都不说，那就只好用我云南傈僳族的古法了。谢总管，你去打盆清水来。是。这是什么？眼镜蛇的胆晒成的粉，然后由傈僳族的女巫念咒九九八十一天，没说谎的不会有事，就当喝了口凉水。说谎的人先是腹痛，接着肠穿肚烂，一个时辰后七孔流血而亡。野蛮呐。就从谢总管先来吧。凭什么是我？谢总管迎来送往，许是瞧见了呢。你。我没瞧见。下一个。
老爷，瞧好吧，准打脸。我不喝，我不喝，我没有看到啊。说，你有没有看到？老爷，老爷，余下人都给我出去。是。说。小的见过这爷俩。你把事情一五一十的告诉我，或许我还能给你求个情。不然你这把年纪被赶出去，连个落脚之地都没有，很惨。他们是傍晚上的门，那孩子的脸蜡黄蜡黄的，一看就是得了病。那个男人比画像上年轻一点，衣服穿得很怪。然后呢？他们手里拿着信，说是找老爷，我没敢让他们进门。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连个讯都不报，就把人关在门外，谁给你的狗胆？我谢道之一世英名，都毁在你身上。老爷忘了，是您交代不让我开门的呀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你他娘的再给我说一遍。七月十六，老爷，是永和八年的七月十六啊。我怎么敢开门？怎么敢啊？永和八年的七月十六，发生了什么？哎呀，我的姑奶奶呀，这你就别问了。为什么不能问？谢府做了什么亏心事不能问？你，谢总管，把老王头带下去，你亲自在院门口守着，谁也不许靠近半步。是。他已经死了九年，我早已忘了他长什么样。永和八年下，你们回忆一下，谁见过这人？带着一个生病的男孩，见过此人的，赏银五十两，瞒而不报的，杖五十，赶出谢府。都没见过吗？小的是真没见过呀。小的也没见过。燕姑娘，都没有人看过，你看。谢总管，这不是投胎，你急什么？敢不敢让我来问？你问。既然都不说，那就只好用我云南傈僳族的古法了。谢总管，你去打喷清水来。是。这是什么？眼镜蛇的胆晒成的粉，然后由傈僳族的女巫念咒九九八十一天，没说谎的不会有事，就当喝了口凉水。说谎的人先是腹痛，接着肠穿肚烂，一个时辰后七孔流血而亡。野蛮呐。就从谢总管先来吧。凭什么是我？谢总管迎来送往，许是瞧见了呢。你。我没瞧见。下一个。老爷，瞧好吧，准打脸。我不喝，我不喝，我没有看到啊。说，你有没有看到？老爷，老爷，余下人都给我出去。是。说。小的见过这爷俩。你把事情一五一十的告诉我，或许我还能给你求个情。不然你这把年纪被赶出去，连个落脚之地都没有，很惨。他们是傍晚上的门，那孩子的脸蜡黄蜡黄的，一看就是得了病。那个男人比画像上年轻一点，衣服穿得很怪。然后呢？他们手里拿着信，说是找老爷。我没敢让他们进门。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连个讯都不报，就把人关在门外，谁给你的狗胆？我谢道之一世英名，都毁在你身上。老爷忘了，是您交代不让我开门的呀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你他娘的再给我说一遍。七月十六，老爷，是永和八年的七月十六啊。我怎么敢开门？怎么敢啊？永和八年的七月十六发生了什么？哎呀，我的姑奶奶呀，这你就别问了。为什么不能问？谢府做了什么亏心事不能问？你，谢总管，把老王头带下去，你亲自在院门口守着，
谁也不许靠近半步。是。父亲，兵马司那头我查到了。你进来。燕姑娘，这事的确是场误会。你说。7月16日京城戒严，武城兵马司在街上发现父子二人。第六页上面记着他们入狱和出狱的时间，你弟弟死在牢狱里，这时也有记录。正常来说，牢狱里死的人尸体都扔乱坟岗，但因为他们父子二人是无辜的，所以允许你父亲把尸体带回去。没有任何说法吗？大案当前，武城兵马司和锦衣卫也是奉命行事，这事只能说太不巧了。他接过案卷，翻到第六页，一个字一个字地读过去，然后在椅子上坐下。他就这么坐着，烛火在他身上镀了一层悲伤，让他看起来像尊一动不动且没有生命力的石像。燕姑娘，我知道你很难接受这个事实，但真相就是如此。说阴差阳错也好，说命运不济也好，总而言之，这一切与我无关。如果没有那个案子，如果不是7月16，你会让他们进府吗？这话没有任何意义，你要的说法我已经给到你，下面该你兑现承诺。父亲，燕姑娘只是想寻一个真相，别的不说，单单这份执着就让人感动。磕头赔罪就不必了，就请燕姑娘把真实的意图说出来吧。我不喜欢欠人东西，还清了心里踏实。下面我要说的话有些诡异，你们最好有个心理准备。祖父去世停灵7天，最后一天晚上棺盖突然裂开。什么？民间有个传说，棺木合不上是因为死人生前有无法开口的念想，时间一久念就化成了心魔。这我请来高人，高人说祖父咽气前脑子里想的是一封信。就是这封？我把祖父的遗物整理了一遍，他的书信不多，能让他心里有念的应该只有这一封。那你到谢家。高人说想要让棺木合上就必须要化念，这才是我来谢家真正的目的。什么是化念？找出他心里的死结，想办法把这个结解开。如何化念？解结还需打结人。我是他的心结？那封信是他的心结，信是写给你的。祖父生前并不知道三条人命的真相，在他心里你就是那个打劫的人。我要怎么做？沐浴更衣点香，在一炷香的时间里你把事情的前因后果说清楚就行。说清楚棺材就能合上了？前提是你是心甘情愿替他化念。如果我不是心甘情愿呢？如果不是心甘情愿，这念化不了。化不了会怎么样？棺木就会一直合不上。棺木一直合不上会有什么后果？7749天后宴行的子孙会陆续倒霉。现在选择权在你手上，我在院子外头等你的答复。祖父，这样的结果你看到了吗？甘心吗？能放下吗？一场误会，三条人命，一生执念，多不值，太不值了。老大。父亲。你让他把老太太的合魂庚帖交出来，写个保证书，再按个手印，我就替燕行化念，否则委屈父亲了。成大事者有所忍有所舍，一个燕行和谢家比起来微不足道。儿子学到了。让人备水吧。是。燕姑娘，你看如何？庚帖给你可以，那保障书又是什么东西？老太太年岁大了，有些陈年旧事我们不想让她再想起，白白添了堵。话说直白一点，别绕弯。事情一了，两家再没什么瓜葛，这谢府的门劳烦姑娘以后绕道走。好，爽快。外头太冷，姑娘到耳房歇着。不必，事情早了了早好，麻烦准备一张祭台，三盘瓜果，两只烛台，一只香炉。香呢？要备几根？我带了香来。事先点着？
点香，插香，说话。奇怪啊，这香点半天，怎么点不着？那是因为你还恨着他。没有，我是诚心的。诚不诚心，香能知道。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恨他？你不说，这个念就化不了。念化不了，那张合婚庚帖我就不能给你。叶三河，这念我不化了，我就眼睁睁地看着你们燕家倒霉。完全可以，我祖父这一支除了我以外已经没有别人。但是既然有合婚庚帖，那就是娶不是纳，如果没有休书，你们谢家也逃不掉。父亲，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恨着他？谢道之脸上露出十分痛苦的表情，沉在心底最深处的疤痕突然被撕开。亲生父亲病逝后，家里穷得叮当响，连落葬的银子都是借来的。母亲长得好看，年纪轻轻守了寡，村里有多少男人想得到她，就有多少女人恨她。日子过不下去，母子二人就只能四处漂泊。最难的时候和叫花子没两样，能吃上一口饱饭是谢道之那几年最大的心愿。转折出现在他六岁，母亲认识了燕家的下人，求他帮忙进燕家做短工。因为长得好看又识得几个字，燕行把他收了房。没有酒席，没有喜轿，就是让母亲穿了件新衣裳。谢道之甚至分不清母亲算是续弦还是妾。燕行出身世家，还做着官，有钱有权。圆房没几天，燕行便强行命令谢道之改姓燕，理由很简单，他吃燕家的，喝燕家的，燕家就是他的天。改了姓，燕行也没有给他好脸色，处处找茬，处处严厉，但凡他有丁点的错就要挨板子。因为没名没分，他甚至没有资格上桌吃饭。母亲也因为他常常被燕行骂教子无方，在那个家里处处小心翼翼，处处低三下四。母亲盼他有出息，想让他进燕家族学读书，燕行不同意。母亲跪在雪地里苦苦哀求，整整一天一夜他就这么跪着，直到冻晕过去燕行才肯松口。六岁，他第一次体会到权力和家世是能逼着人低头的。整整两年，他每天只睡两三个时辰，头悬梁锥刺骨，哪怕是除夕他都是一个人在灯下苦读。就在他一心以为只要自己拼命的努力就能改变命运，让燕家人对他们母子高看一头时，燕行毫无理由地把他和母亲赶了出去。雪下得很大，身后的朱门砰的一声合上，热泪从母亲的眼眶里流下来。母亲泣不成声，那一刻他对燕行恨到了骨子里。他发誓总有一天要把燕行狠狠踩在脚底下，抱着折辱之仇。燕三河，这就是他的真面目，我不该恨吗？不该吗？父亲，后来呢？后来不用我动手，燕家就像被下了降头，败了个彻彻底底。怎么败的？我们离开后的两个月，燕行就被贬官抄家，流放到了云南。他一个人去的？小儿子跟着一道去了。那燕家其他人呢？落魄的落魄，早死的早死。谢道之，我从云南府赶到京城，用去40天时间进你们谢家，这是第二天，换句话说，现在还剩下7天的时间。未知他人苦，莫劝他人善。我还是那句话，选择权在你手上。当然还存在一种可能性，老太太是拿到了那封休书的。两个时辰足够你问清楚老太太当年的事情并做出决定。两个时辰后我会离开谢府，时间不多，你抓紧。祖父，你活过来吧，活过来告诉我，这一切不是真的，是谢道之胡诌的。你怎么可能那样对他们母子呢？你的风骨呢？你的清高呢？你引以为傲的不与世人同流合污呢？统统都是假象吗？父亲，
实在不行，我亲自走一趟，去寺里问一问老太太。不必，老太太年岁大了，惊动不得，真惊出个好歹来。那万一……依老奴看，那人就是在危言耸听，什么棺材裂开，什么话念，通通都是骗人的，甭信。如果是真的呢？这你应该可以的。你瞧瞧你的大儿子多么出众，他完完全全是你的翻版。老二虽然性格闷不讨喜，但为人孝顺听话。老三就更不用说了，从小吃了那么多的苦药，命都差点没了，你舍得再让他倒霉？还有你的女儿，你的孙子，一个都舍不得。便是为着他们，你也应该放下，你只能放下。老大，你知道燕家是怎么被抄的吗？他这人自负自傲，眼睛长在头顶上，根本看不到别人，也容不下别人。当年燕家养了几个门客，其中有个门客想去京城做个小吏，求燕行帮个忙，写封推荐信。燕行没写，不写倒也罢，他竟然还当着所有人的面数落了那人一通，那人羞愤离去，一转身投奔燕行的政敌，很快就把他搞倒了。所以他这辈子起点这么高，最后却活成了这样，说白了就是因果报应。这报应不光在他身上，也在他儿孙身上。父亲说的对，与人留一线就是给自己留一线，也是给儿孙后代留。父亲，这世界上的父母大抵都是一样的，我就算不为这老太太，也该为着你们兄妹几个。儿子，你给我牢牢记住，最好的报仇不是杀人放火，是你永远站在高处，你的儿孙永远站在高处。父亲，儿子记下了。去和他说，我会放下。是，这事完了，你要好好给我父亲磕几个头。要不要给他立个长生牌位啊？那倒不必，只要你永远别再进我谢家的门。这简单。你给我说到做到，否则……燕姑娘，这怎么回事？我是很诚心的，我都已经放下了。燕姑娘，燕三河，燕三河，哪里错了呢？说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来谢家到底有什么目的？错了，竟然是错了。什么错了？你把话给我说清楚。我和你说不清楚。说不清楚就别想走。事情有变，我没有时间和你们解释，先告辞。来人，快来人，给我抓住他，别让他跑了。燕姑娘，闭嘴。谢道之想要你儿子平安无事，立刻让所有人退下，给我准备一匹上好的快马，都给我快点，否则都别动，一个都不许动。谢总管，备马，快备马。马呢？快把马牵过来。劝你老实点，刀枪无眼。大爷，都给我滚开。快看，老太太回来了。叫你别说，偏你还往家里送信。大冷的天儿，何苦让大爷等在外头？你不心疼你儿子，我还心疼我孙子呢。儿子，你脸怎么了？那妖女人呢？抓到了没有？老爷是铁了心的，要瞒着我这把老骨头？母亲，不过是府里进了贼。你当我还真是老糊涂了啊？一个女贼也值得我大孙子亲自动手？下人都死绝了。爸爸爸，我也不问了。来人，收拾东西，这府里没有我老太婆的容身之处，我去庄上住着。母亲，儿子说给你听还不成吗？父亲，事情到这个份上，不该说也只能说了。母亲听了别激动。你瞒着不说我才激动。怕你听了更激动啊。两天前的夜里，咱们府上来了个女子，这人自称是燕行的孙女儿。她你
你说什么？谁的孙女儿？燕行的孙女儿，叫燕三河。人呢？他人呢？在哪儿呢？母亲，你听我把话说完。我不要听你说，我要见到他人，你把他给我找来。祖母，别激动，他是来报丧的，报完丧人就回去了。燕行死了？他死了？他竟然死？母亲，祖母，快去把人找回来，快去。母亲，那人，那人，我要是见不着，我死都不会瞑目的。老大，你亲自带人去找，动静别太大。马上挑选十几个身手好的护院，跟我走。是。三爷回来了。我就说远香近臭吧，才走两天，大哥就已经这么想我了。谢之飞。大哥，你脸怎么了？先不说这个，立刻帮我找个人，姓叶名三河，找到了带回府。老谢跟你去，他见过那人。哎呀，不就是找个人吗？至于这么急？大哥，你还没说你的脸。哎呦，我的好三爷呀，大爷的脸就是被那人伤的，是个狠角色呀。通知所有兄弟，全程搜寻一个叫燕三河的男人。三爷，不是男人，是个女子。一个女子伤了大哥，还是狠角色，有点意思。三爷，他往南城门去了。对，骑匹棕色的马，身后背一个包袱，那马骑得可快了，准是跑出城了。三爷快追啊。去，拿着打酒喝。谢谢三爷。三爷，找姑娘的事儿，你家人头一回呢。三爷，你瞧上人家了？滚。这女子从哪里来的京城？说是云南府。云南府？你怎么不早说？这不是急着找人，没寻着机会吗？回城。三爷，三爷，哎呦，不能回城啊，老太太发话了，这人要是找不着。他没出城。不可能啊，明明。闭嘴。云南府离京城十万八千里，他就背一个小包袱，一没吃二没喝，怎么赶路？如果我是他，今儿晚上就应该吃饱喝足，备足干粮，买身衣裳，明儿一早再出发。可南城门侍卫明明瞧见那人出城了，这难不成他又折回来？这叫声东击西，为的就是避开你们这些蠢货。朱星，三爷，南城门附近所有客栈一个都不要给我放过。是。三爷，如果是为了避开咱们，他不应该随便找个犄角旮旯对付一晚上吗？老谢呀，人不能只长肥肉不长脑子，这么冷的天你给我对付一晚上试试？这人来家里做什么？怎么就伤了我大哥？还有三爷爷，你是不知道啊，这人头一回见呢，我就觉着不对劲，哪有大冬天只穿一件单衣的？你说重点。这就是重点呢。三爷，他一进谢家门就直呼老爷的名字。姑娘，您要的热水来了。这里是十斤干粮，厨房统共就这些了。这是小的年前才做的新袍子，料子不太好，但我娘针线活不错。多谢。可真好奇啊，一个会忽悠、会吓人、会跳窗、会爬墙、还会劫持打伤大哥的女子，到底长什么样？长三头六臂吗？别说，姑娘你扮男人还挺像，就是这胸。是她，白药堂买药的那个奇怪女子。是她，白药堂给我指路的那个男人，她和谢家是什么关系？三爷，就是她把大爷挟持弄伤的。谢府老三，快病死的那个。姑娘金枝玉叶，不如跟我回谢府吧，喝喝茶聊聊天，岂不比在这里吹冷风的好？你姓叶，今年多大了？家里还有些什么人？我的三爷呀。谢总管，怜香惜玉，懂不懂？唉，算了，你要是懂也不会一把年纪还打着光棍。姑娘请吧，收工。
谢家我不去，让谢道之过来见我。你做梦还没醒呢啊！你以为你是什么东西？你敢不想谢家倒霉，就照着我的话做。我就在那里等他，你们可以派人守着，别让我等太久。我这人没什么耐心。三爷，别怜香惜玉了，两条腿打折了，拖回去。回去一字不漏地说给老爷大爷听，由他们定夺。通知这家客栈的老板，兵马司查案，客栈征用了，立刻让所有客人离开。安置的费用谢府三爷掏。是。三爷呀，你还真信呢？他就是装神弄鬼。谢小花，你给爷消停些，用你的猪脑子想想，满京城有几个人能把我爹耍得团团转，敢伤我大哥，还能把你谢管家气得快翘辫子的？瞧瞧他选的客栈，像是缺银子的人吗？三爷不怕他装神弄鬼，三爷就怕他说的句句是真。趁等他们的这个当口，你把这姑娘进府说了什么，做了什么，详详细细的再给我说一遍。老祖宗，哪有这样盯着人家姑娘看的，非被你吓跑不可。我来来来，有什么话坐下说。燕姑娘也坐吧，这一晚上又是骑马又是跳窗，可真够累的。快坐，都坐。燕三和没去坐，他从袖中掏出那张泛了黄的合婚庚帖，凑到烛火前轻轻一点。你们要的保证书我按了手印。燕姑娘。哦，倒忘了，你的医药费这下应该两清了吧，我可以走了吗？燕三和，这京城不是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能走的地儿，也得看看我答应不答应。你要拦我？你不把所有话说清楚，就别想走出这个屋子。还有什么是你不明白的？那香是怎么回事？好好的为什么会断了？你不是他的心魔，我弄错了，所以香断了。燕三和，不是一句弄错就能把事情一带而过的，你三番五次的戏弄我，还伤我儿子，这事。老祖宗你怎么了？母亲。姑娘，你刚刚烧的是什么？你们的合婚庚帖。他为什么还收着？我也想知道，不管你们信或是不信，事情就是这样。各位，我可以走了吗？走不得。问你母亲，我祖父可有休书给他？如果有，谢家平安无事；如果没有，我劝你们还是早点让我离开，查清祖父的真正心魔是什么。否则，母亲，燕行可有给你休书？他，母亲，你倒是说呀！孩子，你和我这个老太婆说句实话，你挟持我家大孙子，把他弄伤，是不是？母亲，说这些没用的做什么？燕行到底有没有给过你休书？这才是人命关天的大事儿！祖母。也行，也是你叫的，你给我跪下，你给我跪下。当年他写了休书给我，只是被我撕了。完了，彻底完了。母亲，你这是为什么呀？我想给自己留一个念想。他都弃你而去了，你还留着这点念想做什么？母亲，你糊涂啊。我是糊涂，我装了整整40年的糊涂，够了，我不想再装了，再装下去到阴曹地府我没有脸见他。儿啊，他从来没有对不起我们，是我们娘俩欠他太多，还不清啊，几辈子都还不清。老祖宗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你想不想进燕家当下人啊？想的话，明儿带着这腰牌上门，不用牵卖身契，活契就行，每个月一两月银，包吃包住。放心吧，我不是拐子。有德你也甭跪我，回头给我家老爷多磕几个头才是正经。我家老爷昨路过这儿，听到你家儿子读书，说是读得好听，让我一早过来候着你们。你们命好啊。你们母子二人虽然一贫如洗，却还不忘读书上进，这是打动我的地方。燕家不养闲人，
日后你好好做活，用心教导儿子，总有苦尽甘来的一天。燕行的过往也渐渐由下人传到他耳中，从小天资聪明，性格冷淡高傲，十八娶妻不曾纳妾，膝下三子一女，30岁发妻染病早逝，没有再续娶，除了做官外一心沉溺于书画和游山玩水，洗衣房的活计不重，杨氏忙完了就跑去隔壁的针线房帮忙。有一回秀娘染了风寒，赶不及针线活，见杨氏针线活出众，便把燕行的衣裳丢了过来。杨氏知道燕行喜欢竹子，就在那件衣裳的袖口上多绣了两片竹叶。几天后，燕行又将杨氏找来，你有何事求我？求老爷教我儿读书。燕行长久沉默，你抬起头来。四目相望的时候，他看到燕行的眼睛微微一亮，然后又沉默良久，命他离开。没有人知道，他为了来见燕行，咬破了手指，挤出一点血涂在嘴唇上，为的就是让自己看起来更好看些。一连数天，燕行没有任何动静。就在杨氏以为事情黄了的时候，一顶小轿落在屋前。我一定按守本分，好好侍候老爷。母亲，你竟然。儿子，这世道给女人走的路不多，在家从父，出门从夫，夫死从子，可你那时候还太小，我没有别的选择。可是为什么要瞒着你？这世上做母亲的哪个愿意让自己的孩子小瞧了去？你要知道，是我不要脸地算计了他，你这辈子在他面前都不会想抬起头。燕姑娘，我这老太婆让你瞧笑话了。我不会瞧任何人的笑话，要不是因为想解祖父的心魔，你们当我愿意在这里听这些让人火大的陈年破事？明明是你算计了人，到头来却让儿子误会是祖父逼迫了你。你儿子倒是能抬起头了，我祖父呢？他的名声呢？老太太，你接着往下说吧。这性格挺刚啊。做了他的人，就算没名没分，我们娘俩在燕家的地位也是水涨船高。那合婚更帖又是怎么回事啊？既然睡到我的床上，那便是我的人，我的人我能欺负，旁人不行。这更帖不是为你，是为你儿子，他于读书上有些天赋，想进燕府族学读书，只有改姓燕。只是他这性子太过刚硬，过刚易折，须得千锤百炼方能成才。慈母多败儿，日后我不会给他好脸色看。至于你，哼，半路夫妻本就不是一条心，你算计我也好，利用我也罢，都无所谓，只是心思不要摆得太深，深了就没那人味儿了，也不要太假，白白让人厌恶。杨氏终于明白燕府人到底是怕他什么，不是冷，不是傲，更不是脾气古怪，而是他太聪明，太通透，你的小心思小动作根本瞒不过他眼睛。老爷，从今往后我再不算计你半分了，再也不了。你进燕府族学是他早就定下来的，之所以我要跪，一是跪给你看，一是跪给燕家的人看。你对改姓一事耿耿于怀，对他敢怒不敢言，这些他都看在眼里。他说恨能激起一个人的上进心，有了这股劲儿，你才能走得更远，爬得更高。至于燕家，唉，我从一个婢女短短日子做了他枕边人，燕家几个孩子再怎么不服气，明面上也得叫我一声母亲。你改姓燕尚且不甘，我抢了他们生母的位置，他们能甘心让你进族学读书？
我越惨，他们才会越得意，才能容得下你。老祖宗，后来你们怎么被赶出燕家？你又为什么要撕了那份休书？不是赶，不是赶。母亲，你说什么？儿子，这是他给咱们娘俩的大恩，大恩呐！休书我已经写好，你收拾收拾，带着你儿子离开吧。我做错了什么？老爷要休我？杨氏急了，也顾不上什么脸面不脸面，拿起地上一片碎渣就往手腕上刺。老爷要休我，不如直接让我死了算。朝廷可能要动我，燕家只怕是难保。什么？能走的我都会安排他们走，不能走的那是他们的命。你拿着一纸休书离开，谁也不会为难你。我不走，我死都不会走的。想想你儿子，想想他的前途，你是个最实际最会算计的女人，怎么这会儿却糊涂了呢？老爷，我哪里是糊涂，我是……是什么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要明白一点，你儿子才是你将来唯一能依靠的人。那你怎么办？少爷们怎么办？妇道人家，少管男人闲事，管好你自己就行。后代怎么会这样呢？老爷，这是得罪谁了呀？下作小人，但无论重来多少次，我一样会把他骂得狗血淋头。老爷不为这自个儿，也该为这一府的人着想啊！为什么不能忍一忍呢？与人留一线，就是给自己留一线呢。你跟我两年，我是那种能忍的人吗？我在京城的钱庄存了一笔钱，不多，也就2000两。你们母子省着些花，这几年是够的，后面就看你们的造化了。但如果想要那孩子有大出息，就别给他过好日子。这孩子的性子我看得很清楚，须得在逆境中才能奋起。老爷，老爷，杨慧，我这性子娘胎里带来，改不了，也不想改。人活一辈子，图的是什么？不就图个万事随心吗？老爷是万事随心了，可路也走绝了，你让我们怎么办呢？这世道是怎么了？为什么走到绝路的从来都是好人，那些坏人呢？不到绝路不逢生，或许我这性子也因此改了呢。去吧，拿着休书明日就走，不要觉得有愧于我。有朝一日你儿子有权有势时，记得伸手帮一帮我那几个不成才的小畜生就够了。杨氏抹了一把泪，拿起那张休书突然撕了个粉碎。你，我进你院里不过是一顶小轿，一顶小轿抬进来的人不过是个妾，敢个贱妾哪需要休书？老爷，我这辈子断不会再跟别的男人。若是你平安无事，若是燕家还有我们母子的容身之处，你床边留个位置给我。若你真有事儿，那就当我给自己留个燕家。若非如此，我便活不下去。人生太长了，如果连一点念想都没有，一点盼头都没有，那些望不到头的苦日子，那些寂寂无眠的长夜，可多难熬呀。哪里静眠，分明也吃得很。那都是跟你学的。说完跪地向他行大礼，然后一边流泪一边走进漫天的大雪中。一日，燕府厚重的朱门砰的一声合上，像锋利的尖刀重重刺向他的胸口。他压抑了许久的情绪一下子崩溃，茫茫天地终于又只剩下他和儿子两个人了。这才是
全部的真相压在我心里整整40年。二三，他不欠我们，是我们欠了他，还不清，几辈子都还不清啊。一片死寂中，谢道之发现自己耳鸣了，他听不清周围任何的声音，只觉得心口很疼，疼得他胃里一阵一阵痉挛。虽然什么都听不见，但在燕家那两年经历却一幕一幕如画般浮了上来。燕行骂他的字写得像狗爬，骂他站没站相，坐没坐相，劈头盖脸把他写的文章扔过来，骂慈母多败儿，不想在燕家待着就滚出去。为什么不早说？为什么要瞒我这么久？我有机会帮到他的，有机会的呀。那个捞狮子的牌坊压在我头上，我敢说吗？那可是欺君之罪呀。不，父亲。儿子，别喊，这口血吐出来就好了。父亲，漱漱口吧。燕姑娘，他这些年是怎么过来的？能和我说说吗？说就不必了，他那性子也不屑与你说的。燕姑娘。兄弟二人突然感觉手上的分量变重，知道父亲再支撑不住，忙把人搀扶进了椅子里。既然真相大白，你们也没必要在我面前要死要活。一来与我说不着，二来他人死了看不见，真觉得愧疚的，等日后到了阴曹地府当面和他说。我还有事，可以走了吗？孩子，是我谢家对不住他，对不住你们，我给你磕头赔罪。祖母，祖宗，您凑什么乱呢？要磕头赔罪也是我们兄弟二人来。燕姑娘，你说是不是？赶紧的，坐稳了。我替老祖宗，替我亲爹给你多磕几个头，10个不够磕100个，100个不够咱来1000个，总能。你叫什么？三爷，我这脸长得真是。姓谢自不必说了，名知非，字成宇，就咱们俩这关系叫我成宇就行。我和你没关系，谢知非，下面的话你听好了，这世上最不值钱的就是对死人的悔意。33层天，一层一个境界，他的境界你们够不着，我也够不着，我没时间在这里和你们掰扯。他的心魔一日不除，事情就一日不算完。老太太撕了休书，暗里还是他的枕边人，你们谢家接下来要小心。燕姑娘，难道季家可以当前车之鉴？没有化解的办法，只有自求多福。我的话你可都记住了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我与你们谢家后会无期。喂，怎么就后会无期了呢？我滚开。多么讽刺，你事事为他们考虑周全，一颗真心付出的坦坦荡荡，可他们呢？可有半点真心给你？你傻不傻？傻不傻？他突然想到宴行最后那个晚上，明明已经睡下，却又披了衣裳到他房间坐下，欲言又止。您有话直说。我有这么明显？瞎子才看不出来。唉，如果事事入心，人是没法子往前走的。该放下的要放下，否则苦的是自己。好好的说这些做什么？再不说，以后怕没机会了。你我祖孙一场，我总是盼着你好的。所以，你那话是向我来道别的。可是，你不也没放下？还有，你到底放不下什么？
谢总管，把老太太老爷安置回去，再派人去请裴太医过来，床前一刻都不要离开人。是。慢着，大爷还有什么吩咐？今晚的事命所有人都闭嘴，太太大奶奶那头也不要透露丁点风声，只说老爷和老太太见了个故人，兴许有些激动。那大爷脸上的伤？那故人对咱们家有些误会，如今误会都说开了。是。老大，他祖母放心，都交给我，我会安排妥当。说吧，季家是怎么回事？说吧，季家是怎么回事？这还用我说啊？大哥，你不早就知道了？我说的是这个吗？什么叫前车之鉴？那天我出城，在裴家的百药堂给兄弟们配几副跌打药，遇着了这姑娘。哎，对了，她来咱们家的路还是我指的呢。四条巷，哼，你倒是指了一条好路。我这不是因为他说什么开关不开关，觉得这姑娘胆子挺大，想吓唬吓唬他吗？开关又是怎么一回事？店里伙计在说季家倒霉的事儿，那姑娘就说请高人来看看是不是棺材裂了。难道季家也？也不也的我不知道，反正他说是前车之鉴，咱们就当前车之鉴来听。大哥，别的都可以往后放放，当务之急先找出他祖父的心魔，这是扯着咱们谢家，我得去帮他。衙门里多我一个不算多，少我一个不算少。再说我谁啊？我谢三爷啊，谁和我计较上牙不上牙？你没听他说吗？燕家就剩下他一个，一个姑娘家查这查那儿的，多不方便。再说了，时间也急啊，就现在这情形，他要是真倒霉出了事儿，老祖宗还有咱爹，还不得羞愧的一头撞死？哎，对了，他说他祖父的心魔是一封信，这是哪个高人说的？这高人是怎么知道的？我可得见见那高人，万一弄错了呢？这么大的事情，我得和父亲商量。什么商量？父亲保持自己不跳河就不错了。那姑娘可是会点拳脚功夫的，趁现在还走得不远，我能追上，晚了，哎，她的鞭我都摸不着。行了，你多带些人，药和钱都要带够，顾着自个儿的身子，别累着，有什么事给家里捎个信。又舍不得了不是？这小子真是三天不骂就皮痒。城门不到开的时候，他这会是出不去的。我这就派人去守着，顺道把银子和药一并带上，天亮后我们在南城门见。爷，爷要去哪里？不去哪里，有些事情冲击力太大，你家爷要好好消化消化，想一个人静静。爷素来喜欢热闹，最恨一个人待着，这会儿要静静。发什么愣，还不快去。不好意思，我兄弟喝多了。喝多了？怎么没有酒味？腿慢，想跑？没想到燕姑娘带的盘缠挺多，大户人家，嘿，连句话都不说，就想从三爷我手里拿东西。我倒要看看咱俩谁杠得过谁。要不我先低个头？燕姑娘，三爷虽然皮厚，但也经不起你这么看，会脸红的。多谢。给可以，但有个条件，我们谈谈。你看啊，这还没出京城呢，就又是小偷又是抢劫的，忒危险。不如我陪姑娘回去啊。你看我长得又好，脾气又好，打不还手骂不还口，没事还能给你说个笑话解个闷什么的，简直就是结伴同行最佳的选择，没有之一。对了，路上的一切开销我都包了，姑娘要喝汤我坚决不给干粮，姑娘想吃咸的坚决不吃甜的。你叫什么？嘿，你这人怎么这样？我的名字是这么难记的吗？谢知飞，谢成宇，你喜欢叫哪个？实在不行叫阿飞也行啊，听着亲切。谢知飞。燕三河上前一步，突然莞尔一笑，谢知飞的心跳很不合时宜的漏了一拍。燕三河屈起腿往上一抬，正中谢三爷大腿的酸筋。燕三河伸手一够，银票已经到手上。不敢劳驾。喂，你怎么能恩将仇报的？爷，刚刚那两人等在街角，一人二两银子的好处，傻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去。忒不讲究，大姑娘家家的怎么能往地上坐？
当心着了凉气，赶明儿鬼水来是肚子疼。我个大男人就不一样，想坐哪里坐哪里。我坐你外边，帮你挡着点风啊。对了，你饿不饿？穿这么一件单衣裳不冷吗？银票藏好了没有？别再被人偷了。燕三河，回答别人的话是一种良好的品性，不打扰也是品性。别人我不打扰，你谁啊？你可是我们谢家大恩人的孙女，我要不把你照顾好，老祖宗能活吞了我。来，商量商量，咱们回云南府是骑马呢还是坐车？马跑得快些，就是冷，要不马车吧，也不慢还暖和。你不说话我就替你做主了，咱们就马车。话说你请的高人是谁啊？他怎么就知道燕祖父死前想的是一封信？按理说高人是不会出错的，怎么到了燕祖父这里就……难道莫非……哎，你请的不是什么高人，充其量也就是个骗钱的神棍。你懂什么？既然请到了就不会出错，这世上有几个人能看到此人心里想的是什么？可偏偏就是出了错呀。要不你详细和我说说，我也不是非要打听，就是怕你小姑娘家被人骗了去。说了别这么看着我，真的会脸红。你糟蹋了脸红这个词。燕三河，你是不是从来都听不进去别人的话？姓谢的人说话我不想听。让开，谢什么飞？谢知飞。谢知飞，我没有那么大度，你明白这话的意思吗？你别动，我走。不过你这样对我，我其实挺冤的。你冤什么？真正冤的人已经在下面一家三口团聚，他们还想喊一声冤呢？老天给他们机会了吗？不是什么事情都能一笑泯恩仇的。老头儿，你真正的秘密在哪里？为什么呢？这姑娘是少根筋还是怎么的？她怎么就不觉得冷呢？老爷。大爷回来了。刚刚回府。叫他过来。父亲。你让老三跟着去了。是。光让老三跟着还不够，咱们家也得动起来。否则。父亲，怎么个动法？没想好，我脑子里一片乱。父亲先别急，这事已然这样了，咱们就得朝前看，明儿还要早朝，您先。不好了，老爷，老太太烧起来了。裴太医呢？已经走了。怎么突然烧起来了？刚刚还好好的。拿着帖子再去请裴太医来。是。父亲先歇着，我去老太太那里。老大，你说会不会是报应来了？应该不会吧，不是还有几天的时间？这种神神鬼鬼的事情有什么一定？万一提前了呢？你们说三爷我是脸皮还再厚点呢，还是动点歪门邪道？歪门邪道吧，爷的脸皮已经够厚的了，也没见管用。扣他一个月月银。好，出了什么事？三爷，老太太回去就病倒了，裴太医说凶险。什么叫凶险？裴太医文绉绉的说了一大堆，我也听不明白。大爷说让三爷抓紧点。你的意思是朱星、丁一准备出发？那他呢？你不是让爷用歪门邪道吗？爷听你的话。那我被扣的月银呢？武城兵马司办案，燕三河，你跟我走一趟吧，得罪了。上车。这么急？你们谢家谁出事了？可以啊，料事如神。还不到时间，和祖父的事情无关。你这么确定？你又不是那高人。不管有关无关，这事都迫在眉睫。我知道你不待见谢家人，但现在你也看到了，我有官职在身，这一路有我跟着，省心省事省力。更重要的是，你姓燕，按理头一个倒霉的就该是你，怎么个倒霉法？你难道不怕还敢孤身一人？看得出来你们祖孙感情非同一般。你自己想想，你真要出点什么事儿，他在棺材里躺着也不安生。这样吧，我给你两个选择，你可以选择自己爬上车，也能选择被我绑上车。看来这人是甩不掉了。出发。是。谢五十，你他娘的给爷站住。这祖宗怎么来了？说，
你要跟哪个小婊子私奔？你从哪得的消息？怎么着，竟然还是真的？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奉我大哥的命出城办个差事。感情这小婊子不是你的人，是你大哥的，你替你大哥背锅。裴明婷，你大哥的眼光应该不会太差，我瞅一眼去。谢之飞头皮发麻，赶紧伸手去抓，哪是那人脚底跟抹了油似的，比泥鳅还滑手。姓裴的，你给我站住！姓裴的嘎嘎嘎的踩着皂靴跑到马车前，他还没瞧清楚车里的人是方的还是圆的。哎呀，哼，滚！祖宗，你行行好，你是知道我最怕谁的。真是你大哥的？谢之飞只当没看见他眼睛里的深意，扭头丢给朱晶一记眼神。我尽量早去早回。你哥怎么突然好起这口啊？太粗鲁了。我能怎么着？也给你个混球王八蛋面子，就不能好好说句人话？裴笑翻一个白眼，转身就走。哎，你干什么？通知季家人，想办法开一下老夫人的棺，看看棺材是不是裂开了。要是裂了，找高人化孽。我说的不是玩笑话，你给我赶紧的。谢之飞松手，身子轻巧地翻到马上，追着前面的马车而去。不是玩笑话是什么？你个王八蛋，居然想开人棺材！有你这么疯的吗？还要我赶紧的，赶紧让我被季家人揍啊你！谢五十，你就是个缺德鬼！再这么没日没夜赶路也不是办法，今晚休整三个时辰，时辰不到谁都不许走。燕姑娘，就不能赏个脸和我同桌吃顿饭吗？不能。理由？我对着谢家的人吃不下去。爷，老爷来信，刚刚送到的。爷，是不是老太太身子好些了？能喝半碗薄粥。就这样，他还叮嘱我照顾好燕姑娘，别让燕姑娘受委屈了。担不起。拿纸笔来。爷多写几句，老太太收着信一开心，指不定病都好。爷别报喜不报忧，咱们这趟差事。就你话多。燕姑娘，燕姑娘。燕姑娘眼眶慢慢泛了红，好像是受了天大的委屈似的。只是这委屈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片刻后，他又咬牙切齿起来，仿佛在用力撕咬着什么。莫非被丁一说中了？他真的是鬼上身了？燕三和其实听到他喊自己，可心口太痛了，像是被匕首硬生生划成了两半，一半是不可置信，另一半是匪夷所思，合起来是痛彻心扉，痛不欲生。回京城。你说什么？回京城。你已经不确定。那回去是？你不想试一试？我话都还没说完，他怎么又知道我要说什么？等下，你有几成把握？一成。一成？万一不对，你这一来一回岂不是耽误时间？万一对了呢？你赌得起吗？你们谢家赌得起吗？你那要死要活的老祖宗赌得起吗？那个，能不能透露一下那一成把握是什么？你没必要知道。日头升起又落下，大风刮起雨落下，一连四天车和马都没有再停下来过。不用修了，我骑马。修修很快的，耽误不了多久，离京城还有五六百里呢。这鬼天瞧着又像要下。话真多。爷活这么大，还头一回见这样的女子。爷，她能算女子吗？这天底下的女子都像她这样，我宁可打一辈子的光棍。少废话，车扔了，马解套骑走，别耽误时间，赶紧的。父亲，眼下怎么办？你问我怎么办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父亲，总得拿个主意啊。拿什么主意？找不到她的心魔，我能拿什么主意？我不应该呀，这是报应，这都是报应啊。老爷大爷，刚刚三爷派人送信回来，说他们在回来的路上了。好端端的为什么要回来？叶三河他人呢？说是一道回来了。可是找到了。父亲，你看，父亲你看。他话又说不下去了，
谢道之嘴唇一动一动说着什么，偏偏没一句话是听得明白的，整个人沉浸在他自己的世界里。大爷，这事儿到底怎么一个章程啊？北车，我出城迎迎他们。老爷，老爷，不好了，大事不好了，老太太连药都喂不进去了，夫人让奴婢来请老爷过去。什么？父亲，父亲，老太太不好了，你倒是醒醒啊。命都是命，他来索命了，你们信不信？下一个就是我，就是我呀。父亲。嘘，别喊，来人替我更衣，我去送送老太太。老爷呀，这会儿哭什么，等老太太和我走了，你们再哭也不迟。燕三河，雨大了，要不要找个地方避一避？你冷不冷？燕三河还是摇了摇头。他穿的那么单竟然不冷，我都冻得快不行了，这人难不成是铁打的？爷，快看，有灯，好像还有马车，去探一探。是。爷，是大爷。燕三河，我哥来接我们了。哥，你怎么来了？燕姑娘，我马车里有干净的衣裳，虽然是男装，到底是比湿衣服强，你先去换一换吧，这么冷的天会冻出病来的。不用，你等在这里，可见是谢家出事了。老太太快不行了。老祖宗不行了？他急着赶回来，路上一刻不停，别是刮风下雨都还在马背上疾驰着，是不是他早就预料到老太太不行了？还有，为什么是老太太？不应该先是他吗？你与其盯着我看，不如派个脚程快的人先回去送信。祭祀台按原来的样子准备好，上面搭一个遮雨棚，让谢道之沐浴更衣，准备好笔墨纸砚。你的意思是你祖父的心魔还在我父亲身上？我倒希望不是。不想让你们家老太太死的话，就快点，别磨蹭。朱青，你快回去报讯，直接找谢总管，让他去准备。是。慢着，让老谢问我大姐要套衣裳，要新的暖和的，里里外外都要，还有鞋子袜子。哎呀，燕姑娘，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你来。谢道之呢？啊，老爷已经沐浴更衣，就在书房等着姑娘呢。你家老太太还有气？有有有，哦，还喘着呢。就是把谢府的孝子孝孙有一个算一个都叫到病床前，万一那香点不成，还能听几句老太太的遗言。照燕姑娘说的话去做。哎，燕姑娘，按照三爷的吩咐，衣裳鞋袜都备好了，热水也都备下了，你先见谢道之。万一是真的，你赶紧过来见上一面。好。哥，别担心，我觉得这回有戏。燕姑娘，笔墨纸砚准备好了？按姑娘的吩咐都已经备下了。那便写吧。写什么？燕三河，你让我父亲写什么？燕三河抿了下唇，突然往边上的椅子一坐，一言不发地垂下了头，脸色如窗外雨天。完了，是不是又不行了？燕三河，是你自己说的，一成把握都要试，盖棺试则已，你总不忍心让你祖父走得不安生。再说一遍，不要用激将法，对我不管用。你写一封家信，说什么都可以，家长也行，离短也行，就像你儿子平常给你写的家信一样。如果我没有料错，他的心魔是你的这封家信。燕三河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这怎么可能？除了我父亲外，他还有二子一女，女儿死于难产，儿子在瘟疫中先后去世，这些人都是他在世上最深的牵挂，除此之外能让他牵挂的就是你。怎么可能是我？绝不可能，我没让他们进门，我连门都没有让他们进。燕三河，他应该恨我，你弄错了，你肯定弄错了。因为他已经没有别的儿女可以牵挂，因为他从看到你的第一眼起就对你寄予了深切的希望。
因为他煞费苦心地要你成才，逼你成才，最后放你远走高飞。因为你越走越远，越爬越高，是他的骄傲。因为那张休书被你母亲撕了，你还是他的继子，在他心里你就是他的儿子。我是他儿子？他竟然把我当儿子？他竟然还把我当儿子？我父亲，父亲，叶三河，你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是不是？我也希望是假的。他多么希望是假的，那样他就能眼睁睁地看着那个精于算计的谢府老太太命丧黄泉，就可以心安理得地任由谢家倒霉，死人丢官，最后败落得彻彻底底，就可以用整个谢家为死去的三条人命做陪葬。反正谢家的高楼是踩着祖父上去的，现在因为他楼塌了，不正好是有恩报恩，有仇报仇吗？燕三河，你说过棺材合不上是因为死人有无法开口的念想，一封家信而已，一封家信而已，他不至于。你不是他，你不会明白，要一个孤傲自负目下无产的人开口是一件多么难的事情。更何况人和人分三六九等，当初他高高在上，对他们母子是施恩，而如今他是获罪被贬之人，舔着脸求做官的继子一封家信，他的尊严和教养不容许，求人如吞三尺剑，他要是做了就不是他了，也不会落到那个地步，他不会的。他写信给你拜托你帮忙，那信是怎么写的你应该还记得吧？道之，别来无恙，我年少时轻狂，只觉这世间除了自己都是蠢人庸才，青年得志得官，脾性清高孤傲，目下无臣，不愿与人同屋，与伪君子同流，中年落得家离子散，被流放到蛮荒之地，如此结果皆是天命，即是天命我便不悔，此生唯一遗憾的是当年将你母子赶出府时不曾选个好一点的日子，大雪纷飞，你们怕是要冷的，好在冷透了的人才能拼命地朝着暖意奔跑，今日我儿上门是为我孙，我孙可怜，胎中落病，小小年纪便尝尽百药之苦，望你看在往日一点稀薄的情分上，替他求一求太医院的刘圣医，若能求得是这孩子的福分，若求不得也是他的劫数，一切只尽人事，听天命，我自感激不尽。庙堂之上如走钢丝，权力之巅如履薄冰，你要当心，言行轻鄙。他看似万事不过心，但心都藏在字里行间，若不是把你当成亲人，最后那句话他绝说不出口。这一封信寄出，他心里是有期盼的，可盼来的却是噩耗。这件事情让他彻底明白，老太太根本没有把当年的真相告诉你，你依旧恨他入骨。他该对我多么绝望啊，
不是绝望，绝望会把一个人压垮，他只是恨，恨自己有眼无珠，恨自己为别人做了嫁衣，恨有的人真的可以绝情算计心狠到令人发指的地步。有时候爱和恨都是让人活下去的动力。谢道之无比羞愧地伏下了身子，额头用力地磕在地上，一下又一下。叶三河，既然是恨，那就和家叔扯不上关系。我说了，你不是他。时间是个好东西，它不仅对每一个人都公平，而且能消磨和带走爱意、恨意。一个悲剧的发生，或许还能归结到老天，连续悲剧的发生，就会让人不由思索，到底问题出在哪里。尤其是他这么一个聪明绝顶的人，当他对整件事情思索越久，就越会明白，他自己才是整个悲剧的始作俑者。如果他当年不收留你们，如果当年他不放走你们，如果当年他不得罪那个门客，如果当年他愿意低个头，也许一切都改变了。叶三河，你的意思是？有因才有果，他自己是那个因，别的都是果。谢老太太的算计是他一早就看穿的，也是默认纵容的。谢道之的恨意是他为了逼他成才故意造成的，那个门客是他无法忍气吞声视而不见的。如果时间再倒流过去，如果人生再重来一回，只要他还是那个性格那个脾气，他依旧会说同样的话，做同样的事，承受同样命运的重击，这是注定的。而他谢道之努力上进，该忍忍，该狠狠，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，油滑心机算计样样不少，所以他才能走到今天。落子无悔，这是艳行，无愧于心，这是艳行。他站在了良知和人性那一边，只是良知和人性没有站在他这边。当他思考明白整件事情后，他便放下了。你们一定会问，为什么我这么笃定？是啊，我为什么这么笃定呢？如果事事如心，人是没法子往前走的，该放下的要放下，否则苦的是自己。小老头啊，你是不是早就料到自己的棺材会盖不上？是不是早就料到心念已成心魔？这世上有哪个做父亲的会真正恨自己的儿子？谢道之，他不恨你了，但是他恨自己。这封他永远都收不到的家信，就是他对自己的惩罚。这惩罚日日夜夜折磨着他，光看得见，神看得见，浩瀚星辰看得见，唯独我们看不见。这才是他真正的心魔。最后一个字落下，书房里连呼吸声都没有，死寂一片。突然，谢道之痛苦地捂住心口，用力地咳嗽起来，每一声都仿佛是从心里呕出来的。父亲！谢道之摆摆手，示意他不要管。他想站起来，可身上半分力气也没有。谢道之，你儿子说盖棺事则已，我祖父的人生起起伏伏，悲欢离合，如同一幕大戏，他亲手打板开锣，演到了剧终。
接下来就劳你辛苦一点，帮他把这最后的大幕拉上吧。老规矩，我在外面等你。严三河，谢三爷还有什么吩咐？我就是想提醒你，师医粘在身上不舒服，该换了。不必了，也有很大的可能，我刚刚说的那一番话没有一个字是对的。这衣裳方便我连夜滚出四九城。老三，你也出去吧。你来做什么？我不能来吗？我其实心里还有个问题想问你，你不冷吗？香呢？包袱都湿透了，偏着香还是干的，真是怪事。谢道之走到祭祀台前，从怀里掏出个白色的信封，放在香炉旁。燕三河，你……谢道之撩袍跪下，郑重地磕了三个头。快点香！谢道之捏着香的手一顿，然后慢慢凑到烛火上，他的手不停地在颤抖，一吸，两吸，三吸，香头终于冒出了一点火星，一缕青烟袅袅升起。他把香插进香炉里，然后拿起边上的信封往烛火上一凑。父亲，他看也没看儿子一眼，等那封信烧完，双腿一屈跪倒在地，五体投地，这是一个忏悔者的姿势。香一点点燃烧，隔着40年冗长的岁月，隔着人间和地府，隔着两个男人各自的心结。我错了，您能原谅我吗？只见那只香以不可思议的速度燃到了尽头，最后一点香灰掉落在香炉里的时候，燕三河听到咯哒一记响声，那是棺材合上的声音。燕三河！燕三河其实是有知觉的，他能感觉到自己被那个蟹纨裤打横抱起，没胸没屁股，轻得跟什么似的，这也能算女人？要你管！裴叔，他怎么样？受了些风寒，又操劳过度，睡一觉，起来喝几盏药就没事了。裴太医，裴太医，老太太说要吃汤圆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他想吃什么就吃什么吧。可老太太说想去园子里吹吹风。哎呀，我的老祖宗呀，哎呀，我得去瞅瞅。哎，别说是园子，就是院子也不能让他出啊。谢总管，找个最稳重最妥帖的人过来侍候燕姑娘。是。慢着，老爷呢？回三爷，老爷这会儿在老太太房里。三爷，你瞧老太太会不会是……阿弥陀佛，老天保佑。拜那玩意做什么？该拜他。真好看。拿走，姑娘在带话，我是小子，我不要戴。你怎么知道你是小子？娘说的。姑娘爱哭，小子调皮，我不爱哭不是小子是什么？你还不爱哭啊？你笑话我，我告诉爹娘去。啊，你要敢告诉，回头再哭鼻子，别指望我哄你。哼，谁让你哄。他跑开了去找爹娘，可怎么也跑不出那片海棠林。突然烈火熊熊燃起，吞噬了眼前的一切，天地在裂开，一只鬼手伸出来，把他拼命地往后拖，往后拖。燕三河用力呼喊，却一个字都喊不出来，只觉得身体不停地往下坠，往下坠，坠入不见天日的地狱。老裴，怎么样？这真是奇了，老太太的脉象和常人无异啊！啊！哎呦，哎呦！这下可好了，老祖宗，你把我们都吓死了。我就说老祖宗福大命大，能长命百岁。老大，替我送送你裴叔，余下的人都散了吧。老爷脸色不好，老太太这里还是……两道厉光看过来，吴氏哪敢再往下说，讪讪地退了出去。不早了，老二也去吧。也请父亲保重身体，父亲这两天清瘦狠了。嗯，大哥。二爷，去查一下老爷书房里这几天发生的所有事。二爷放心，已经在查了。据说
和那天挟持大爷的姑娘有关。这会儿那姑娘已经被三爷送到了静思居。静思居，母亲，那孩子，我想把他留下来，只是怎么把人留下来，还得想个法子。不论什么法子，咱们欠人家太多，几辈子都还不清的。祖母，父亲，这事急不得，还得宗长记忆。你好好陪着你祖母，我回房歇一歇。我送送父亲。不必。外头起风了，孩子，早点睡。娘，你先去睡，我再多练会儿字。你的字，先生都夸你好。可他没夸。整天他他他的，叫一声父亲有那么难吗？娘。好好好，我不说。竟然是母亲，那屋里的人是我吗？在写字。嗯。拿来我看看。他慌里慌张地走到书案前，想挑一张拿得出手的。随便哪一张。小刀之不敢耽误，随便抽了一张递过去。那人眉头一皱。完了。我回头重写。写得很好。啊。写得很好。尤其这几笔颇有风骨。哭什么？你从来没夸过我。这是第一次。就那么介意？我那么努力，那么用功，就是想让你看见，想让你夸我一句。肤浅。哪里肤浅？你比先生他们都厉害，先生的夸不算数的，你的夸才算数。我的夸也不算数，还有比我更厉害的人。谁还能比你厉害？我不信。天地这么大，你站在方寸之间，就只能看到方寸之间的事儿，你得往前走。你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才放走我和我娘的吗？你看你现在多有出息。我其实并不知道自己会有心魔，人总是看得清别人，看不清自己。唉，还是太贪心。不是的，是我和娘对不起你。那些已经不重要了。重要的对我来说很重要。你是一个好人。我是一个把家败光的人。不是，你是一个干净的人。这个污浊的世间容不下干净。这不是你的错。是这个世间的错，是我们这些人的错。水至清则无鱼，别恨自己。你的存在能让我们这些人看到自己的良心有多脏，有多黑，有多丑。那人听完既无喜也无悲，神色淡淡，好像在听一件与自己并无太多瓜葛的事。我不是在讨好你，我说的句句是真。我知道，世事一场大梦，人生几度秋凉，好人是这个世界上最残忍的称呼，于这世间还是做个俗人更好，只是俗人也有俗人的难。孩子，好自为之。父亲。父亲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谢道之闭上眼，头顶那一处被那人抚摸过的温度顺着四经八脉往他心口上烫。这是他盼了40年的温度，这是他等了40年的亲情，终于得到了，也再不会得到。三儿啊，父亲这辈子再也没有父亲了。这是哪里？你是谁？回姑娘，奴婢叫汤圆，这里是静思居。我睡了几天？姑娘足足睡了三天，是我帮姑娘换的衣裳，里里外外都湿透了。姑娘，喝药吧。这什么药？端走吧。
我不吃药。哎，三爷叮嘱奴婢好好照顾姑娘，姑娘连药都不肯吃，岂不是让我们做下人的为难？樊哭的话你也听，谢知夫人在哪儿？让她过来见我。三爷就快从衙门里回来了，奴婢这就让人去二门处守着。不用了，我的包袱呢？在这儿呢，里面的衣裳都重新洗过晒过，银票奴婢没敢动。姑娘最好还是等三爷回来知会一声再走，三爷虽说脾气好，但我不需要和他知会，这几天劳你照顾，辛苦了。姑娘，姑娘，哎呦，我的小姑奶奶，您这是怎么说的？我说姑奶奶呀，您行行好啊，可怜可怜我这半辈子还没娶着媳妇的老光棍吧，您要是走了呀，我也活不成。我管你死活。您这叫说的什么话呀？我这条贱命是不值钱，可是姑娘分明不是这么狠心肠的人呢，何苦口是心非呢？口是心非个屁，你放开。不放。大爷回来了。你们先下去。是。燕姑娘，留在谢府吧。留在谢府做什么？先抛开那些恩恩怨怨不说，我们只说一个现实，姑娘现在的处境。我处境怎么了？燕家就剩下你一个，你今年芳龄17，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正是谈婚论嫁的时候。一个女子嫁得好，嫁得坏，不光看长相脸蛋，也看门第。谢家的门第虽不算太高，但也绝对不低。姑娘如果留在谢家，我敢保证将来的夫婿绝非普通人。你们倒是替我想得深远。恨不得再想得深远一些。不瞒姑娘，后来燕祖父到了我父亲梦里，叫了他一声孩子，可见他老人家已经放下了。姑娘何不也就此放下过往呢？祖父托梦了？老太太和父亲商量过了，你要是愿意就认个干亲，做谢家堂堂正正的小姐。你如果不愿意，就说是老太太的娘家人，家里没人了，投靠谢家而来。无论哪一种，谢家都是你的依靠，将来你出嫁，嫁妆都由谢家负责，谢家嫡出小姐有的，你一样都不会少。撇开这些俗的不谈，如果姑娘回了云南府，老太太老爷他们必定是日日夜夜惦记着。老爷倒罢了，老太太这么大年纪，姑娘于心何忍？谢府大爷的口才，不去做壮士可惜了。的确可惜，但如果能多一个妹子叫我一声哥，我多费些口舌，或者死皮赖脸的求一求姑娘，又如何呢？三儿，怎么到现在还没有个消息来？他不会不同意吧？老祖宗，你得相信大哥的本事，他都能把我吃得死死的，更何况一个燕三河？能一样吗？你什么德行？哎，那丫头啊，和他多像啊。一样的心高气傲，一样的自负有脾气，万一真是要留不下来，我就真豁出去我这张老脸去。他们这样的人呢，其实心最软，求一求哄一哄兴许就成了。旁人求一求哄一哄或许能成，这一位哼，可未必。大爷来了。快快把人请进来。怎么样啊？燕姑娘提了几个要求。别说几个，就是几十个咱们都应下。她说不需要狄小姐表小姐的头衔，只说是远房亲戚接住就好。这怎么能行？哪能这么委屈那丫头？再说了，远房亲戚能嫁什么好人家？哎呀，不行，万万不行。第二个要求，她的婚嫁自己说了算。哎呀，更不行更不行，她一个小姑娘家家的，知道什么是好坏，懂什么人心，万一给人骗了去，我怎么对得起她祖父啊？还有第三个吗？有，她不要谢家的嫁妆，谢家给她辟一处安静的院子，不限制她的自由，不干涉她的行踪，她就愿意留在谢家。这老祖宗，我出去一下。哎，眼丫头的事情还没商量完呢。哎，有什么可商量的？想要他留下，就只能先答应下来。除此之外，没有别的好法子。爷，备马。爷刚从衙门回来，这是要去哪？太医院。哎，叔啊，问你个事啊。那天你替我家那位亲戚诊脉，怎么暗戳戳的摇了好几下头？你小子
眼真尖。裴叔来我家，哪回我的眼睛不盯着您瞧？你哪是盯着我，八成啊，是盯着你家那位漂亮亲戚吧。还真被您说中了，我就是觉得这姑娘身上有些奇怪。你也瞧出来了，我和你说，我五岁学医，七岁替人诊脉，还是头一回见到她这样的脉象。快说说，她脉象什么样？说不上来。说啊，什么叫说不上来啊？就是诊不出啊。什么？您再说一遍。叔啊，您倒是说话呀，什么叫诊不出？哎，就是啊，摸着有脉跳，跳得也很正常，就是诊不出是个什么脉象。哎，你打小在药罐子里长大，多少也懂一些，这世间脉象28种，常见的有18种，浮、红、如、沉、浮、咸、迟、涩、结。难不成他一种都不是？那你是怎么替他写药方的？我见他手腕冰凉，猜想多半是受了风寒，就写了去风寒的药方。我骂你一声庸医，你敢答应吗？对了，这姑娘的体温也不正常，哎，比着咱们正常人啊要低一些。该怎么形容呢？就是冷冰冰的。不过世间之大，无奇不有，也有可能是我孤陋寡闻了。哎，对了，那姑娘是你们家哪门子亲戚？哎，老太太那头的，我也搞不大清楚。哎，叔，替我搭搭脉呗，我最近总觉得心里慌慌的。我就说你请我喝酒，一定有事。来，伸手。您和他们在天上见了吗？他们都还好吧？这桩心魔化完，我又梦到了一些从前的事。我有爹娘，还有一个欺负我又哄我的人。我留在京城是为了化解下一个心魔，之所以住在谢家，是怕那丫头找不到我。我没料到您会托梦给谢道之，他们说您放下了。我想您不是放下了，而是算了。算了挺好，不会累，黄泉深，碧落摇。祖父啊，喝碗孟婆汤，过座奈何桥。下辈子一定要投个好人家，一定要找个真心待你的女人。今天是住进谢家的第五日，床太软，没有家里的硬，睡一觉起来腰酸背疼。用李不言的话，差评。伙食不错，正餐最少有五菜一汤，还有燕窝吃。5天就把我2个月掉的肉都补回来，好评。谢胖子太烦人，整天姑娘长姑娘短的，我让他闭嘴，他不听，五行欠揍。我在想，要不要打他一顿，能让他老实几天。汤圆还是不大敢跟我一个桌吃饭，屁股只敢坐一半。也不怎么吃菜，是我长了一张生人勿近的脸。谢儿丽来了2回，没说什么，只说来瞧瞧。哼，她很闲吗？有这功夫，勾栏听曲不好吗？今儿是住进谢府的第12天，软床我已经睡习惯了，就是被子太丝滑，夜里老会掉地上。伙食保持水准，还多了当季的瓜果点心，但49成的瓜果不甜。昨我说了一句，这瓜在我们那儿就是喂猪的，谢胖子又跪了。12天，谢胖子跪了28次，我要不要直接把他的腿敲断，索性就别让他站起来了。汤圆这几日倒是敢加菜了，可奴婢这个称呼总也改不了，听着真刺耳。谢纨绔来了2回，没说什么，也说来瞧瞧。哼，他也很闲吗？纨绔不都是天天勾栏听曲的吗？我到现在还没有出静思居的门，这半个月我必须调养好身子，把前面亏空的都补回来，因为我能感觉到下一个心魔正离我越来越近。